换一个地方，我会生活得更好吗？离开这里的时候，我一无所知。当城市喧嚣掩盖内心的颤动，我总是幻想另一种完全不同的生活。我不停地走，不停地找，在不同的角色里安营扎寨，一次又一次重新来过。那些微微颤动的声音，有时能听见，有时听不见。是故乡吗？还是远方？在儿时没能抵达的风景里，我开始听到